这一次北京地区的降雨量几乎是两天，你刚才讲了两天里面大概降了2年的雨量，对。因为华北平原基本上雨量就不像我们台湾这么丰沛，是。但是它2天之内累积的雨量是多少呢？是这个1000毫米，也就是说水如果不排掉的话，2天降的啊，就是等于整个北京市的水位的高度就10公尺。是，10公尺是2层楼哎，对，那对于这个北京地区来讲的话，基本上它是一个平原设计的城市，它的排水量不可能跟我们海岛一样设计。其实不要讲说我们这种海岛的设计，台北市只要2天内降的雨量超过800公里就800毫米就到处是淹水了。跟我是。讲北京，那我们台北市还是处在一个刚好就是靠近淡水河那个很容易排水的地方，还有架了很多的堤防。我们的堤防高度都是在2公尺以上是，所以北京人大概从来没有想过2天会下1000公里啊。那你也许没有概念，我跟大家举一个数字哦。台湾这个近年来应该是马英九在2008、2009年那一年代的八八风灾。八八风灾最高最高的这个降雨量是在高雄山上，不过是2500公里。那台湾的山是很陡的嘛，所以在上面下个2500公里有很多河流可以直接排出去。北京没有像台湾这么多河流，台湾几乎是河流遍布所有的这个各个地区嘛，那对于北京这么一个降雨量会招致这个水灾，是因为北京建成几百年来，从来没有去估算过需要有这么大的下水道的排水量，即使在台北市都会到处淹水，是，何况是北京哈？这个你再想想看说，2天里面下的雨量如果没有排掉的话，所有的北京市面积那么大，就是10公尺高，所以这个时候习近平当然会强调要防汛要救救灾灾是，那这个其实整个的灾害的控管还是相对的算是很成功了可能有些部分的郊区会比较有点的问题以外大概算是比较都会区的，以目前传出来的死亡数字这个某种程度跟人口比例来讲算是还算是蛮成功的了，还是蛮成功。是，不过可能北京要注意强降雨量的季节还没结束，是啊，还没结束，因为8月份大概是在这一波，我们八八水灾也是在8月份对，所以8月份今年大概东亚地区的降雨量都会非常的庞大，前段时间实在太热了，太热了。通常根据经验如果是前段时间动不动39、40的话，那今年的雨量跟台风的季节规模就会特别的大是，所以习近平主席就不谈别的，今年特别就谈了说解放军要救灾啦，要投入啦，等等。我觉得这是个正确的方向，这个真的是不太容易的，因为北京的地势是就是平的，不像台北市还有坡度。巴黎也是平的，也是所以平的，你底下做下水道平的东西，就大雨一来之后你就排不掉，是。就以这个所谓滞洪水库，我们台湾当然没那么大的本钱我们叫滞洪池池，对，池滞塘洪的池，池。所以是。当时我刚开始第一次竞选，我就斗胆说，我保证让内湖南港不再淹水，如果淹水我就辞职。我下了好大的赌注，后来终于这个选上了以后，就开始在研究这个问题，我才发现说，那个真难处理啊，因为在山坡地每个地方就要挖个坑那还好就是内湖以前早期有很多的矿区，南港矿区，所以做的这个水流的山上下的洪水最可怕，那个洪水下来的时候可以直接把它灌到那个什么。灌到那个矿坑里面去，所以利用矿坑做滞洪池。所以我们这个当时有很多水利专家帮忙，所以我们来投内湖南港，后来就不再淹水。所以各位电视台才敢到内湖来嘛，要不然动不动内湖每一年一定淹水了，每年淹水。那对于这个北京这种地方有滞洪水库那是一定要做要开动的。可是问题，北京土地很大不是台北这么小对，台面北积非常之大。说是开玩笑的话
东西只有二十公里而已啊，嗯、南北只有27公里啊、嗯。你在北京这是个区而已啊，嗯、啊，你北京它土地那么大又那么平哦，不晓得挖多少自洪水库才够。对，所以像亮哥讲的哈、哦，是有时候人就会想说。我搞不好是800年再用一次啊、嗯，那你要不要挖那么多？就是变成一个成本效益的考虑的问题。对，那北京的下水道是有时候是真的会比较难做、啊，因为它有很多的这些古迹啊，历年来一层一层盖上去的哈、哦，所以你要动不动要挖这个水沟，对不对？挖到老祖宗的东西就要停工了，这也很伤脑筋的事、啊。这的确是外界揣测很多。尤其是火箭军泄密的传闻不断，那火箭军的内部似乎也有一些正在被检讨的地方，但是所有的传出来的讯息呢，在大陆各方面并都没有办法讲得很清楚啊。那以目前呢、哦，把这个司令跟政治委员全部都换人，也就在证实一件事情说。这个中央军委对这个事情已经做了一个了结，嗯，啊，该调查的调查啊，该堵的洞堵了。那为什么要调这两个跟原来这个火箭军啊，就是二炮系统没有关系的、啊？就也在证实一件事情，就是说他们正在派新的领导阶层进去整顿火箭军。是，那到底是属于这个？外传的泄密的问题啊，因为美国经常讲说他们拿到一些什么资料、什么资料的哈、嗯，那或者是有其他这个习近平所强调的哈，这个贪腐的事情哈、嗯，是要零容忍啊，要这个紧密的处理。对，目前并没有办法去判断是哪个问题是才是这一次换人的主要问题，嗯，还是两个问题都有啊，嗯、这个是，但是。很明显的就是说他这个习近平主席是很有决心在处理这些问题啦、哦、要不然你想想看、哦、说这个前任的刚卸任的司令员他才上了一年多、哎、以前这个火箭军的司令大概平均都3年到5年的任期，这么快速的换人，而且年纪也才刚刚过60而已、哦、是有点的不太平常。我认为应该是针对美国了，因为俄乌战争、哦、他们那么粗粗俗俗的都做得很草率的这无人机，不需要用到大疆这么高档的啦。对于美国来讲，不管处理现在的森林的野火、哦、各种处理他们现在最棘手的都市治安问题，是大概没有这个都不行啊。所以他美国的军警人员用的量是相当相当的大，所以。我个人的判断比较倾向于说是在对美国进行商品管制，所以那就是制裁嘛。对，农民也用很大的，农民也用很大，农民也用很大。对 对，因为大疆的无人机哈、哦，因为中国大陆的无人机的品牌很多啦。那俄乌战争啊，那无人机一用就要丢掉的哈、哦，对他们讲成本也是蛮高的、嗯，所以用的都是档次比较低一点的大陆的无人机的零组件，自己去装配的比较多了、哦。这个在造势啊，为和平造势，是是，而且有一点呢，说在帮泽连斯基的和平方案做宣传工作了、嗯。美国方面有这个需要，因为现在俄乌战争很明显的乌克兰处于弱势嘛。所以需要帮泽连斯基打打气啦，是，要不然泽连斯基哦就一副快挂掉的样子，也是很可怜啊。艾斯摩尔当然是光刻机里面最重要的生产厂商，可大陆上要做这些半导体的相关的制造设备，也不仅仅是光刻机啦、哦、有一部分的设备是美国生产的，那有些是日本生产的，那有些是荷兰生产的。对于大陆，当然现在哈、哦，美国是要把大陆的半导体业哈、哦，这个卡脖子，卡到脖子断啊，基本上是有这么一个策略。那中国大陆所谓的攻坚战，就是真的把它当作一场超限战的战争在处理哈、哦，也必须如此的哈、哦。那中国也要从别的地方要围魏救赵，因为你这个地方去跟他对垒，很明显你现在是吃亏了嘛，是啊。那你在半导体业里面什么筹码跟他对打，那你先拿了一些什么加呀、啊、折啊好等等好，或者对美光啊，可能我是比较主张好应该要围魏救赵。那围魏救赵的最好的方法好，就是从美债好
美银啊、美元做起嘛。嗯，你现在中国人民银行手上还有3.2兆，大概里面70%是美元嘛，啊，是将近有将近2兆7000亿左右是美元。那你手上的政府公债是说已经降下来，哎，八千多亿这个联邦政府公债，可你手上还4000亿左右的美国非政府公债，就是什么？就是那种机构债券。嗯，啊，你加起来，你对美国的债券还是没有动啊？贪图点那么利息干什么？抛了，对，杀出啊，对不对哈？反正就是，你看吧，哎。我什么时候开始喊这个哈、啊？那你们两位大教授可以作证，俄乌战争开始我都喊全卖，全杀。我算给你看哦，如果当时去年3月份听我把这个1兆多的美国所有的公债全卖掉，现在买回来大概赚4000亿左右，啊，3500亿是赚那个联邦政府公债，现在大概在赚500-600亿美金的其他机构债券，一来一回一年呢赚3500亿。到4000亿，好吧，就算4000亿，好吧。你说4000亿对中国来讲怎么说？哎，一艘航空母舰100亿美金呢，4000亿可以做40艘航空母舰呢，对不对？是。美国曾经有参议员100多岁，对，没有错。这美国这个国家哈，虽然是个年轻的国家，可是国会的制度使得他很多那个年纪越资深的越容易连任，这个很怪的一个体制。是。那对于这些年轻一辈，他当然想造反嘛。哦，所以。所以他有这样提的议案，不过我不论他改变得了啦，因为这个美国这个制度太特殊。举个例，哎，他众议员2年选一次，哎，在有很多不是特别的那种外来移民很多的地区啊，选民结构是不太改变的，而且会去投票的都年纪很大的啊，对啊，竞选活动哈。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1000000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我的推荐码 CTI 798，有额外的折扣哦。